哟，诸位好，这里是爆肝绅士，我是大木。今天给大家推荐一部开头比较狗血牛头人的爽番，喜欢骨科复仇的大佬不容错过。漫画一开始，一个 cos 暗影一般装束的男人，貌似是叫忍的召唤师，来打一个 boss， 对方一股脑沸腾的样子。这是第四阶段的四大精神灵，你害怕了我，人类没有达到的奇迹，我超越了神。然后忍淡定的召唤了第六阶梯美少女炽天使加百利，对方傻眼了，什么第六？忍让再说一遍，让他再说一遍，刚才没听。听到的说，你说什么啊？神人未来达到什么的？人未来达到什么的？根本没法满足我的目标，我要变强。即便从一期开始，续续结束，进入正片。话说我们的男主范岛忍，开局就被人删去了自己辛辛苦苦经营的游戏账号，他不理解为什么眼前男人要这么做。眼前的男人叫做金林部，他是男主的养父。四年前，男主真正的父亲去世，母亲也早已不在。是这个男人在男主和他妹妹无依无靠的时候接受了他们，将他们安置在自己的家中。虽然理由不明，而且在平时也不会给予兄妹二人额外的帮助，但是男主本身还是很感谢养父在他最困难的时候伸出援手。不过在今天，他的养父删除了他的游戏账号，他不能理解养父这么做的原因，因为对于几乎失去了一切的男主来说，精神上的支柱就只剩下自己的妹妹以及这款游戏。这款游戏可以说是男主人生中的唯一乐趣来源，而眼前的男人却删除了他多年的账号。在男主感伤之时，男人蹲下告诉他，既然他在毕业之后就要离开这个家庭，那么他就必须在这段时间里完成对他的复仇。在男人说完后，男主的意识堕入了黑暗，再次睁开眼，只见自己来到了一片森林之中，沐浴在月光之下。他努力的想要回忆起昏迷前的事情，但那记忆仿佛是被什么存在抹去了。不单单是记忆，男主的身体上还出现了类似血痕的印记。他不知道自己是如何来到这里的，眼前的风景很明显不是地球上的东西，但是却有着莫名的熟悉感。仔细一想，这不就是自己最喜欢的那款游戏中的世界吗？而后弹出的系统界面验证了他的猜想，系统欢迎他来到了这个游戏世界。照这样看来，或许他是在原先的世界中死去，而后转生到了这个世界中。随后系统因再次讲解接下来即将开始新手教程，并且系统提示男主设定用户名，如若在教程结束时还未设置就会自动删档。在游戏世界被删档大概和死亡无异，在结束说明后，男主的眼前出现了光点，那就是教程的入口。既然出现了教程，那就说明男主原先的账号确实是被删除了，这就意味着他必须从一期开始。不过他并不担心自己，他真正挂念的是独自一人留在现实世界的妹妹。在接近光点后，男主就被传送到了新手教程 BOSS 柱，那是一位骷髅，名称骷髅骑士，推荐等级为七级。对于现在只是一级的男主来说，无疑是一位强敌。不过在真正尝试战斗后，男主发现自己能够自在地操纵自己的身体，和在原先的世界中完全不同，而且魔法也能够正常的使用。既然这样，他就有了对抗的手段。男主用第一阶段火魔法成功的命中了骷髅骑士。男主在曾经的游戏生涯中就了解过骷髅骑士这种怪物，虽然他的攻击力十分的强劲，但是相应的防御力十分的薄弱，所以只需要躲避他几次攻击就能够切实的击败他。虽然自己的游戏等级只有一级，但是在前世累积的经验并不会消失，毕竟在前世的他是个实实在在的无氪金玩家。为了能够追上那些氪金玩家的步伐，男主将这个游戏的方方面面都记在了自己的脑海中。在击败了骷髅骑士之后，男主的人物等级也得到了提升，顺带还获得了回复宝珠。不论是界面还是战斗，都是男主所熟悉的东西，能够转生到自己熟悉的世界，男主感到自己还是有一定的幸运值的。就在男主确认着自己的属性值时，意外发生了，一只携带着死亡气息的大鸟毫无声息地来到了他的身后，叼着男主的衣服将他带到了空中。那只大鸟的推荐讨伐等级为15级，男主和他的等级差距过于巨大，而且现在还是在空中，就算他用上自己的游戏技术也几乎不可能将他击败。下一瞬间，男主的衣服破损，他就这样从空中跌落，在重力的作用下，男主重重地摔在了地面上。随着血条的清零，男主在一地的鲜血中失去了意识，最后浮现在他眼前的还是自己的妹妹的脸庞。但是随着系统音的再度响起，男主再一次于游戏中苏醒，而系统也是继续重复着已经进行过一次的对话。虽然男主死而复生，但是自己的等级却没有被重置。此时他想到了，在原本的游戏新手教程中，系统会将玩家的死亡惩罚抹去，之前也有玩家利用这一特点来在进入游戏之前进行练级，但是由于在新手教程中获得的经验十分的稀少，想练级不如直接通过教程进入游戏来的更有效率，所以渐渐的就没有人再去尝试这种行为。不过那也只是对游戏角色不利而已，现在男主身处的是一个死了就结束的游戏世界，所以能够利用这一特点在教程中无风险的练级也是十分有利的。弊端就是自己得体验无数次死亡的感觉，男主也不知道自己能否挺下来。就在这时，一个弹窗出现在了男主的身边，那是一则好友申请。男主很疑惑，为什么自己这个连角色名字都没有创建的账号会收到好友申请。出于好奇，男主还是动手点了那个弹窗，下一瞬间无数的弹窗涌出包围了男主。那些弹窗上记载的都是某个角色的游戏名称，他的真实姓名以及在游戏中的状态。男主心想，或许那些弹窗上
上记载的就是和他一样转生到这个游戏世界的人类，在浏览着这大量的人物名时，男主发现了两个熟悉的名字，其中一个就是他的养父，他在这个世界中已经拥有了账号，并且现在仍旧存活。至于另一位，就是男主的妹妹范岛慧，慧的账号还未登录，但状态却是濒死，并预期在一段时间后登录游戏。男主不明白为什么连自己的妹妹都要来到这个世界，忽然记忆源源不断地进入了男主的脑海。养父曾经说过自己要对男主一家复仇，事实上男主的母亲祥子正是养父的初恋，不过男主的母亲并没有将他放在眼里，为了将自己的心爱女人弄到手，养父先是打算等他长大之后用钱财诱骗对方，可是让他没想到的是，在他等待的途中，祥子就被男主的亲生父亲夺走。那个男人的突然出现完全打乱了养父的计划，而且那个男人不仅夺走了养父的祥子，还没有保护好他。祥子在结婚后12年就离开了人世，养父不能够接受这一事实，如果是手握巨款的他和祥子结婚的话，一定会让祥子操劳，他会用尽一切手段让祥子待在自己的身边，但是那位祥子已经在男主的父亲的影响下死去了。为了复仇，养父先是弄垮了男主父亲的公司，再让男主父亲欠下巨债给予他压力，最后果然不出他所料，男主的父亲也早早地离开了人世。不过光是弄垮一人并不能够解恨，所以他才会接受男主和他的妹妹。男主的长相和他的父亲十分相似，每一次看到男主的脸，养父都会想起那个可恨的男人，所以他要将对那个男人的怒火全部都发泄在男主的身上，这就是他的复仇。至于男主的妹妹，养父一开始也是打算将他和男主一并处理，不过在他见到妹妹的长相后就放弃了这一想法，因为男主的妹妹会和他的母亲，也就是养父朝思暮想的祥子十分的相像，所以他一直在想办法能不能逃过法律的约束，将会变成祥子的替代品，成为他在不同的方面上发泄的工具。在养父看来，生下和祥子相像的会或许就是那个可恨的男人今生做过的唯一一件正确的事。随后养父掏出了自己的手机，上面的是男主也在玩的那款游戏的画面，养父知道男主在玩这款游戏，所以才不久之前他也开始玩了这款游戏，现如今排行榜第3的账号就是他，而男主那经营了3年的账号因为一直都是零氪状态，所以排名只有98位。那3年的努力完全就不是养父金钱的对手，无氪玩家这辈子都不可能跟上氪金玩家的脚步。但是下一时间异变发生了，男主和养父脚下的地板好像消失了一般，一股失重感袭击了他们，这意外情况让他们两个都不知所措，但是那失重感在男主的妹妹会出现之后就消散了，脚下的地板也再次出现，会急匆匆地来到了男主的身边，告诉他现在这个城市由于某种不明的原因到处都发生了火灾，他们现在所处的位置是高楼，如果不赶紧离开的话不久之后就会葬身火海。男主看向窗外，那副景象犹如地狱一般，周边的大楼都陷入了火海。养父见到了这种场景也顾不得什么复仇了，他不能够在这里死去，死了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为了逃离，他赶忙来到了电梯内，想要靠着电梯离开这个地方，但是在电梯门开启的一瞬间，火焰瞬间从电梯井窜出，巨大的冲击力将养父轰飞，连带着男主和他的妹妹一同飞出了窗外。男主就这样抱住自己的妹妹从高楼坠下，那么高的位置落地死亡是必定的，但是他希望自己至少能够充当自己妹妹在落地那一瞬间的缓冲，增加自己妹妹的生还几率。而在那之后，男主就来到了游戏世界，看来在那场事故中死去的人们都被传送到了这个游戏世界中，而自己的妹妹现在是濒死状态，估计是因为在坠落的时候男主的庇护才让妹妹没有当场死亡。不过从信息窗口上的倒计时来看，妹妹在约摸10天之后就会在那个世界死去，在那时她也会来到这个游戏世界，而且不单是自己的妹妹，那个养父也在那场事故中死去来到了这里。而那个男人为了将自己的妹妹收入囊中，不惜去挑战法律，所以如果让那个男人知道慧也来到这个没有被法律约束的世界的话，他一定不惜一切代价来抢夺慧。在这个世界中能够保护慧的也只剩下他们一人，不过现在的他只不过是一个连初期的杂鱼都难以挑战的新手，要如何做才能够获得强大的力量去抗衡那些氪金玩家？这个世界只要死亡了就会失去一切，等级只有1级的他如果现在就正式进入游戏的话，无疑会成为那些强大的玩家的掠夺对象，如果自己也在这个世界死去的话，等待着自己妹妹的就只有那黑暗的未来。所以男主从一开始的选项就只有一个，那就是利用在新手教程中不会死亡的这一特点，一遍又一遍的重复这个新手教程，一次又一次的感受那死亡的感受，在这个绝对安全的地方提升自己的等级。万幸距离自己的妹妹来到这个世界还有大约10天的时间，他只要在这10天的时限之内获得能够保护自己妹妹的力量，下定决心后，男主正式了开启了地狱版的练级循环。以上就是这第一话大致的内容，本作标题比较一般，从1集开始的召唤无双满满的厕纸味道，不过这开局还算可以吧。今天差不多就暂时到这里了，有任何看法或意见欢迎留言探讨，欢迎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会为你带来更多的番剧咨询，我们下期不见不散。